凝聚热爱，一路同行。各位现场的来宾，各位在微博和我们各个合作媒体平台观看直播的亲爱的朋友们，大家晚上好。这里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微光盛典的现场，我是主持人何炅，很高兴跟大家见面。欢迎何老师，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北京广播电视台，我是今晚盛典的主持人月月，欢迎何老师，很荣幸跟您同台。何老师，看到月月真的分外的亲切，而且呢跟月月一起工作也是我很久以来的梦想，是我学生时代的梦想。对，所以今天也是一个圆梦的时刻。我要贡献出今晚第一个热搜，何老师真的是我大学艺术团的指导老师，这是真正我的何老师。谢谢何老师，我们大家的何老师，谢谢。太开心了，今天可以和月月一起呢，跟大家一起见证荣耀。更重要的是，今天也可以和那么多我们一起奔赴理想的同行们携手，我们以热爱同行为名，能够在今天晚上回溯和颂扬本年度百余部优秀的电视剧、综艺和纪录片，让我们以微光荣耀的华彩来映照中国电视视频行业的灿烂星河。是的，我觉得此情此景，如果大家正在看直播的话，我必须要就吟诗一句。我想到一句现代诗人的诗，他说：“所有向上的终会相聚。”我相信今夜真的是为我给我们创造的中国电视视频行业的一次巅峰相会。我们可以看到大家眼中炯炯的热爱，我们在锐意进取，在携手同行当中，我们实现了蜕变和成长。所以今天晚上就在这个舞台，我们将见证30项微光荣耀的诞生。也欢迎大家拿出手机，打开微博，搜索微博世界大会，参与官方话题讨论，一起跟我们一起见证荣耀时刻。我觉得月月说太好了，因为今天晚上真的非常容易走神，往下一看全部都是熟悉的亲切的面庞，是大家热烈的眼神，特别容易让主持人觉得不是在工作，是 party， 有一种像要拉家常的感觉，感觉要提前过年了。再一次欢迎各位的到来，欢迎大家。另外在这里呢，我们要特别感谢我们本次活动的官方合作伙伴沃尔沃 EM90， 过万境见心境。感谢我们的官方合作伙伴 TOTS 秉承匠心工艺呈现意式格调。感谢我们的官方合作伙伴，感谢我们的官方合作伙伴中国广电5G， 用中国广电5G 追剧，超大流量畅快看。感谢合作伙伴对我们活动的大力支持。在这里呢，也要感谢我们活动的官方直播平台，他们是微博直播、爱奇艺、优酷、腾讯视频、芒果 TV、 咪咕视频。感谢大家的支持，你们的支持亦是我们同行的力量。谢谢大家，谢谢。今天也是我们同行的一次盛大的聚会，那我们用微光盛典的微光来开篇好了。微光是黎明破晓前的一抹亮色，它意味着突破和新生。那接下来进入到今天我们微光盛典的第一篇章，微光破晓。进入到我们第一个篇章，微光破晓。我们说破晓的光啊，不用太耀眼，因为特别的清澈而温暖，所以就已经足以打动人心了。那么接下来我们就要以潜能之力来突破新生。首先要为大家揭晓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潜力演员和年度突破演员，让我们共同见证微光荣耀。让我们欢迎年度潜力演员宋妍霏、王新月、王玉文、杨超越，年度突破演员郭俊辰、胡一天、金靖、刘浩存，掌声有请。
有请各位来欢迎我们各位散发着微光的演员朋友们登台，谢谢。我们同时要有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 TOS 集团大中华区市场传讯总监宋兰兰为他们送上荣誉。好漂亮，来各位台中，谢谢。来，大家不要谦虚，来，谢谢。好，来，把我们大家往中间站，没关系，往中间站，来，往中间站，对。好，我们现在请兰兰总来为我们获得荣誉的演员来颁发荣誉。对，辛苦您。有请荣誉见证人 TOS 集团大中华区市场传讯总监宋兰兰为他们送上荣誉。我们今天的第一个荣誉就是关于我们的潜力和突破。我相信呢，这么设计也是微光盛典有深意的。是。我们希望更多新的力量可以被看见，在这里呢也祝贺我们这些年轻的非常有潜力敢于突破自己的演员可以拿得我们的荣誉。好，也谢谢来自 TOS 的朱兰兰为我们来见证荣誉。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分享一下这个心情。兰兰，我们稍微留步，请大家一起合影留念。合影留念，来，谢谢。来，朝气蓬勃的脸庞真的是散发出未来剧中的一些希望。我们希望这些微光可以点亮整个。谢谢。那接下来我们就根据刚才我们揭晓的顺序来请大家发表感言，也请我们荣耀见证人回座观礼。首先请 Cici 来啊，闫飞分享你的感言，谢谢。大家好，我是宋妍飞西西，然后感谢微博世界大会赐予我这个荣誉。今年呢也在努力的拍戏，明天希望会带更好的作品跟大家见面，然后我也会继续努力的，谢谢。祝贺。下面请新月来。王新月。大家好，我是青年演员王新月，然后感谢微博世界大会给我颁发的这个奖项，谢谢对我的认可，然后还要感谢我的公司幻宇影视于老师和杨总一直以来对我的栽培和认可，然后要感谢一直以来支持我的观众朋友们还有我的粉丝们，是有你们的支持才有现在的我，谢谢。好，谢谢。那刚刚那个来一天，刚才来胡一天慢了一步，好，我们请胡一天上台，我们掌声送给他，我们也把荣誉来，我们请我们的工作人员把荣誉送上好吗？下面我们请玉文来发表感言。非常感谢能够获得这个年度潜力演员的荣誉。潜力这个词对我来说，我觉得非常的安心，意味着我还有很多尚未被激发出来的力量。今年呢播了四部戏，也希望明年能够有更多的作品，能够更多的角色跟大家见面，也非常感谢大家对我的认可，谢谢。好，祝贺玉文。接下来我们请超越来，杨超越请发表感言。这是我第二次来微博世界大会，非常感谢微博的邀请。以后也会为了我的角色和作品努力奔跑。对，谢谢。谢谢，再一次祝贺超越。接下来是我们年度突破演员，首先是郭俊辰，有请俊辰。大家晚上好，我是郭俊辰。首先感谢微博，然后感谢观众们对我的认可，我会继续努力的，谢谢。谢谢，祝贺俊辰。下面是我们的胡一天，来，请发表感言。刚才有点激动了，呆坐在原地。然后，首先还是非常突破自己就能上台。啊，首先还是非常感谢微博授予我这个荣誉，然后希望自己也能够不破不立吧，争取奉献更多好的作品给大家。谢谢。祝贺，祝贺胡一天。就是听到自己的名字，觉得自己得奖了，又不敢相信。太酷了。下面是金靖，来，请发表感言。大家好，我是金靖，谢谢微博给我颁发年度突破演员，这是一个非常有分量的奖。然后谢谢云之宇，谢谢郭敬明导演，谢谢金凡，谢谢大家。啊，为你骄傲，祝贺金靖。下面是浩存妹妹，来，有请刘浩存。大家好，我是演员刘浩存，非常感谢微博，感谢微博世界大会授予我这个荣誉，感觉抱着这个奖杯就像拥抱着我的热爱一样。这一年许念念还有罗小宝都和大家见面了，很快也会有和大家见面的脱轨的江小媛，
对我来说，和每一个角色相遇都是一段宝贵的经历。我也很幸运，一直以来得到很多老师的指导和帮助，然后也遇到很多非常值得我学习的合作伙伴们，以及我的粉丝朋友们，谢谢你们的帮助，让我可以突破自己，然后不断的成长。也谢谢你们让我的热爱可以发芽，然后我会把我的作品更多的带给大家，也谢谢你们让我可以做我喜欢做的世界，是，谢谢大家，谢谢浩存，再一次恭喜各位，也请台下落座休息，谢谢。谢谢大家把掌声送给我们第一轮荣耀获得者，谢谢。是的，满怀信念，无畏探索，梦想就有无尽可能。那么在这里呢，我们要告诉大家，一直以来呢，微博秉承助力行业初心，陪伴优质演员群体的赤子追梦路，联合行业发起了微博演员青云专项，愿将黄鹤翅，一介飞云空。2023年青云专项重点覆盖深度合作了品质演员50多位，重点孵化潜力青年演员近100位，通过优质内容共建、原创栏目输出、新浪潮行业论坛、演员热度榜单等多维度赋能，让更多的好演员扎根微博，背风而驰，也发挥了更大潜能。可以说微博用专业的力量帮助更多新人，让他们冲破云霄。所以接下来我们要帮大家来共同见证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青云年度七代演员荣耀，让我们一起见证青云年度七代演员，全年多部口碑热度双高作品连播霸屏，微博人均涨粉100万。身为新锐演员的他们肩负期待，用作品铺就通往未来的青云之路。微博世界大会青云年度七大演员：李兰迪、王安宇、曾舜晞、周翊然。祝贺我们的青年演员！下面有请2023微博世界大会青云年度七大演员李兰迪、王安宇、曾舜晞、周翊然上台领取荣誉。同时我们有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微博明星业务总经理王娟、优酷副总裁谢颖，为他们送上荣誉并合影留念，来，有请。我们掌声送给我们青云年度七代演员，期待他们更多的佳作，来，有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谢谢。祝贺大家。来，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跟我们的青云年度七代演员共同合影留念，大家可以对靠拢一点点哈，我们来拍下一张照片。对，我觉得我们可以站近一点点，好不好？来，让我们的摄影师可以在一个镜头里留下各位这样一个荣耀的时刻，谢谢大家。好，我们来一起看向前方，谢谢，祝贺各位。我们也再一次感谢我们的荣誉见证人，谢谢。我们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落座观礼。好，我们四位青云年度七代演员要表达一下感想，何老师，我们让谁先发言？是的，我们就也是按照刚才我们这个宣布的顺序，好不好？第一位是安宇，是不是啊？第一位是兰迪。好，兰迪先发表您的感言，来，请。大家好，我是李兰迪。首先很荣幸来到微博世界大会，也谢谢微博颁给我这个奖，感谢大家的认可和鼓励。23年的年末很精彩，明年的李兰迪也会在荧幕上以更好的作品回馈大家，谢谢大家，感谢微博。祝贺李兰迪。下面是王安宇。
这样的青年演员这样一个扶持。那今年夏天通过《莲花楼》跟《田根记》两部作品在微博上受到大家的关注，那新的一年我也会继续好好的努力，然后感谢我的老板，感谢我的公司，谢谢谢谢。祝贺祝贺曾舜晞。下面是周毅然，来，毅然请。大家好，我是演员周毅然，然后很开心很荣幸能够来到微博，然后很感谢微博颁发给我这个奖，多谢我对我的认可。然后明年的话也是新的一年，然后也是我的本命年，希望在新的一年呢也可以拍更多的戏，不一样的角色，更好的作品能够带给大家，谢谢。谢谢，再一次祝贺各位，请落座观礼。谢谢。我们说艺术创作是一条非常漫长的道路，那么是什么支持我们一直走下去呢？我想那就是我们一次又一次对自己的超越。锐意进取是我们一直追求的，其实我们在这个行业很久，每一次上台都是一次突破的机会，所以我相信对于演员朋友们来说，每一个角色都是他们突破自我的机会。所以接下来我们要为大家共同揭晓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进取演员，让我们一起见证年度进取演员。用真诚感知角色，以作品回应世界，即使身处瞬息万变的时代，他们依旧踏浪前行，以一步步进取之作突破边界，探索形象的更多可能。微博世界大会年度进取演员：蔡文静、韩东君、颖儿、张天爱、张云龙。好的，接下来有请蔡文俊、韩东君、颖儿、张天爱、张云龙登台领取属于他们的荣耀。祝贺五位。好，接下来我们有请浩瀚娱乐总裁刘涛为他们送上荣誉。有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浩瀚娱乐总裁刘涛为他们送上荣誉。好，来。好久不见。谢谢刘总，来，我们一起合影留念。祝贺。那下面我们也来听听看大家的感言，我们首先请文静。大家好，我是演员蔡文静，特别开心今天能够来到微博世界大会，也感谢新浪微博，感谢大家能够看到我的进取心，我会努力持续进取，争取努力做一名有进取心的好演员。谢谢大家。谢谢。好，下面是东君。Hello， 大家好，我是韩东君。今年呢，其实是我出道的第十年，所以感谢微博在这十年内对我的关照还有支持。也通过微博世界大会这个舞台吧，感谢。因为今年播了五个作品，所以在这儿感谢我的搭档们，没有你们，我们的作品没有办法顺利的播出和大家见面。然后最后感谢微博，颁给我这个荣誉。那接下来的十年，我会继续保持我的进取心。谢谢。谢谢。下面是颖儿。大家好，我是演员颖儿。2023年特别开心。然后有了《不完美受害人》这个剧，感谢刚才给我颁奖的老板，涛哥涛总，感谢我们的编剧高璇任宝如老师，感谢杨洋导演。2024年跟着微博，咱们一起绽放，一起进取，谢谢。谢谢。好，下面是天爱。非常感谢微博的邀请。今天很高兴见到很多朋友，希望我的作品能够快一点跟大家见面，然后微博呢我也会多多营业起来的，感恩。谢谢。谢谢。谢谢。这个蛮重要的。好可爱。对，下面是云龙，来，张云龙。
大家好，我是张云龙。然后今夜真是星光璀璨啊，百花齐放。然后特别感谢微博提供这样一个平台给我，然后让我有，哎，笑啥？我也说错话了。然后感谢微博提供这样一个平台，让我们大家聚在一起。然后因为这次主题是热爱同行，我觉得也要热爱同行，希望大家可以团结起来，然后让中国影视界然后越来越好。对对对，谢谢大家。谢谢，再一次感谢大家。谢谢各位，请各位落座。其实上台之前我还真是确认了，到底主题是热爱同行还是热爱同行？都有，都有，对不对？又要爱一起同行的同行，又要热爱自己的事业。谢谢，谢谢各位。而且今天也非常有这种，同行聚会的感觉。刚才工作人员还在提醒我和月月说，你俩聊天声音小点。你俩小点声。太开心了，是不是？提醒我们两个在台上聊天小点声，因为我们真的很珍惜今天相聚的时刻。我刚才一开始就说了，我今天看到了中国电视视频行业所有的幕后英雄跟大家台前喜欢的艺人朋友们，我希望这样的聚会多有。对，而且刚才我们说的热爱同行，其实不只是台前的朋友们，是也许你是在镁光灯下，也许你披星戴月的工作在别人并看不到的地方，是也有可能呢，我们每次看到的光是观众们热烈的眼光，是也有可能是熬夜拍戏的星光，但是呢，不管怎么样，这些光都会照亮我们来到心里的某个地方，就像今晚我们来到了这里一样。没错，那接下来是一段非常声情并茂的讲述，我们要有请蔡文静、周奕然、李兰迪为我们带来《微光破晓》。大家好，我是演员蔡文静，在演员这条路上已经走了十年有余，有幸见过星辰，遇过低谷，也时而陷入过自我怀疑，但我依然认为做演员是我人生中最快乐的事情。每一天走进片场对我来说都是崭新的一天，每一次的角色我都觉得是我全新创作的机会。在这个过程中有心满意足，有意外之喜，亦有反思，因为时常也有不如意。但我慢慢觉得我的这个职业好像是我的一位朋友，都说人生若只如初见，但只要我对我这位老朋友一如既往地保持着热爱，他就会一直回馈给我新鲜感和快乐，就像一束照在我生命里的光，指引着我继续奔跑下去。大家好，我是青年演员周奕然。在我心中一直有一缕微光，那就是想要成为演员的初心。青涩懵懂下闯入聚光灯，我一直在认真学习，慢慢成长，每一次机会全力以赴去把握，每一个角色全心全意去感受，不积跬步，无以至千里，这是我的微博青云关键词。希望我内心的这缕微光能够指引我前进的方向，让自己在以后的表演生涯中不断进步。大家好，我是青年演员李兰迪。我想做一缕不被定义的微光，虽然微不足道，却独一无二。于我而言，演员是一个富有魅力的职业，可以通过不同的角色体验不一样的人生，感受不一样的生命色彩。演员也是一个情感的传递者，在作品中以表演为纽带，带观众走入角色的内心世界，海纳百川，大道至远，这是我的微博青云关键词。很庆幸在最好的时光遇到了最爱的职业，我也会在演艺的道路上自在遨游，创造不同，永远赤诚，永远炙热。让我们心中有热爱，心中有光芒，不负青春，一路同行。谢谢，谢谢三位的分享。一直以来呢，优秀的剧中作品在微博被看见、被讨论、被喜爱，
那么接下来我们要揭晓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大众喜爱作品，这里面到底有没有您的挚爱片单呢？让我们共同来见证微光荣耀。年度大众喜爱作品，看异域美景，触跨国情谊，微博网友花式剖析，电音朵拉，心甘情愿，人人都是花学家，北斗七行，在微博全网首次直播打卡冰岛极光，收获640万互动，跨越纬度的快乐碰撞，阔别3年，归来仍是网友的心头下饭综艺。微博开分8.1，五大垂类领域精准触达，助力节目登顶优酷站内脱口秀类综艺 TOP 1。多元化拓展 IP 视域，带给观众沉浸式体验。超150位艺人参与微博线上团建，破微博单次互动发博记录，爱奇艺站内热度超8500，多项数据创3季最高，高举代际潮音的旗帜，为观众带来全新音乐展示。通过微博探班直播、名场面二创等系列玩法，收获网友喜爱，七均阅读破3亿。玩转山野，把快乐蔓延到屏幕前，节目双榜热搜1648个，在榜时长超1000小时，微博综艺影响力榜多次蝉联 TOP 1，用美食传递东方情谊，微博热度层层破圈，热搜、文娱、视频等多榜单登顶，掀起大学生下厨潮流，节目与观众在微博双向奔赴，获众多主流媒体点赞认可。从相遇到相识，从心动到暧昧，爱情而已还原了爱情本来的样子。听微博网友2400万次诉说爱恋，三生有幸，最好是你，为观众打开女性成长的观察窗口，引发微博网友关于职场、家庭、成长的思考，带动相关讨论破1000万，连续10天登顶微博剧集影响力榜，创腾讯视频站内都市剧最高纪录，用幽默真实的语态讲述新一代打工人既平凡又不凡的成长之路，让影视作品照进现实。微博评分达8.5，斩获 CVB 黄金时段电视剧收视率，连续15天第一。至短情长的爱情故事落幕，但青葱岁月的暗恋情愫在微博网友的共情热议下还在续写。芋泥香酥鸭、爱马仕等出圈热梗，见证暑期档最甜青春校园剧。创新悬疑，呈现出截然不同的江湖世界。山雨欲来，夜色尚浅，伤筋动骨的动情演绎深受微博网友喜爱，微博讨论超5000万，以装腔作为切入点，反映当代都市青年生活的真谛在于趣味存真。7次微博连麦直播，累计超860万人次与主创畅聊互动，分享追剧共鸣，在正片中相遇有趣的灵魂。优酷站内上线3周，热度破5000。透过片尾彩蛋中微博网友的记录，让城市的烟火更加真实动人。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大众喜爱作品，花儿与少年思路记，火星情报局6，萌探探探案3，我们的歌5，现在就出发，中餐厅，爱情而已，好事成双，平凡之路，偷偷藏不住，云之语，装腔启示录，奇妙之城2。太棒了，我相信很多网友已经看到他们自己在追的综艺和剧了，所以接下来就让我们有请花儿与少年思路记、火星情报局6、萌探探探案3、我们的歌5、现在就出发、中餐厅、爱情而已、好事成双、平凡之路、偷偷藏不住、云之语、装腔启示录、奇妙之城2的诸位代表上台。好的，祝贺大家，欢迎大家，有请
华策赫顿集团总裁傅冰心、爱奇艺高级副总裁戴莹为他们送上荣耀，掌声有请。谢谢各位，谢谢各位的努力工作，为我们在过去的这一年度带来这么多大众喜爱的作品。好，我们把舞台全部交给他们来。辛苦我们的荣誉见证人来为我们颁发荣誉。感觉刚刚看到这个揭晓的过程，也像是我们的一个年度阅片记录。有那么多好的片子，那么多好的综艺，是啊，陪伴我们很多美好的时光。没错，而且在微博大家都可以找到很多剧综 cut， 你可以提前看到这个剧或者是综艺的高光时刻，然后你就会去分享，然后很有意思，你知道，就现在就是微博会推给我类似于再见爱人和爱的休学旅行，我觉得非常的精准，所以欢迎大家来微博找到你喜欢的剧综，然后把它们传播出去。我决定送你芒果 TV 会员。谢谢。对，可能我就是需要看这些。然后特别感谢我们这么多的同行制作了这么多优秀的充满创意的作品给到大家。我们稍微带队往那边过一点点好不好？我们大家集中一下，因为这边有一点点偏台，是那边一点点，我们留下这张珍贵的合影。每一次可以看到这么多优秀的我们的作品代表来到我们的微光盛典来见证荣誉。好，来，大家往前看，留下这张照片。是的，来，我们大家靠拢。好的，再一次恭喜各位，也请各位继续回左观礼。谢谢。接下来我们要为大家揭晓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魅力演员，也让我们一起共同见证微光荣耀。魅力演员，荧屏之外，他们与生活展开对话，触摸真实的人物形象；荧屏之中，他们与角色深度交融，用表演诠释生命的独特魅力。期待未来，他们带来更多的惊喜。微博世界大会年度魅力演员：景甜、李一桐、娜扎、唐艺昕。让我们有请景甜、李一桐、娜扎、唐艺昕登台，欢迎，也是恭喜各位，感谢各位盛装出席来到我们的微博世界大会，谢谢你们为我们增添这么美丽的风景线，请四位来到舞台上，谢谢。我们也欢迎我们的荣誉见证人腾讯在线视频副总裁韩志杰来为他们送上荣誉。来，韩先生请。来，有请腾讯在线视频副总裁韩志杰为他们送上荣誉。我猜现在就是我的导播老师应该就是锁骨上的镜头了。我了解。对，已经没有我们两个什么画面了，我们其实推到后面也可以。韩先生，韩先生来跟他们合影。来，谢谢，谢谢韩先生。谢谢韩先生，请落座继续观礼，谢谢。下面发表感言的时间，首先请我们的景甜先来发表感言。首先谢谢新浪微博给我这个荣誉，然后刚刚落座在下面看到前面上台领奖的朋友们来讲获奖感言。
心，非常的开心。今年微博世界大会给我这个鼓励，今年有鼠年和今生也是第一次两部戏的播出，非常感谢这两个温暖的大家庭以及所有台前幕后的工作人员。最后还要感谢一直喜爱我的观众朋友们给予我一直的支持，然后期待未来有更多的作品和大家见面，谢谢。谢谢，祝贺我们的四位魅力演员。何老师，何老师是魅力演员，是的，要展示魅力吧？对，因为这个风景线实在太养眼了，所以呢，我们让这个风景再多停留一下。我们请工作人员拿一个道具上来。其实我想呢，演员的魅力更重要的是，他们可以通过自身的表演，甚至是一些简单的举手投足，经过他们认真的设计之后，就可以带我们穿越。所以接下来呢，大家可以选一个简单的国风小道具，然后呢，我们每个人可以摆一个姿势，留下一个时尚国风大片的展示。 好不好？对，我们给大家准备了非常精美的团扇。有对，有小灯笼，有团扇，都很漂亮。 好对，何老师，为了让画面，让谁先来？对，为了让画面更加的这个有空间，我们就依次来展示，好不好？好，首先是我们的景田同学，我们觉得可以往这边稍微斜一点点，因为这个麦这样，我帮您拿开吧。好，这样。好，谢谢吴梅老师、何老师，谢谢。好，首先是景田的展示，来准备，摆一个 pose 就可以。对，可以。龙林大街，三二一，美的美的。好，下面到一桶。对对对，谢谢您。好，非常有东方美的感觉。网友在疯狂的截屏啊。啊，有一种祝福的感觉。好，谢谢。我相信停留多久，我们摄影师就想捕捉多久。是。下面的艺兴，来，艺兴非常聪明的选择了一个跟他的服装同色系的羽毛扇，也是个非常漂亮的扇子。来，三二一。哎呦，哎呦，哎呦，哎呦。好，领奖的是一位张姓的先生。嗯，我看到了。非常好，谢谢。好，那请各位合体好不好？我们一起，好不好？四个女生一起来记一下这个璀璨的瞬间。我们的年度魅力演员合个影，好不好？来，四位在一起。好，非常美。来，三、二、一。如果你们觉得漂亮，就可以为他们掌声鼓励一下。谢谢大家，也辛苦我们四位微博世界大会的年度魅力演员啊。谢谢，请休息。谢谢，辛苦大家。谢谢，奖杯跟我们今天的团扇灯笼都是我们的伴手礼。对，太好了，太棒了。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要为大家继续献上一个非常精彩的表演。是，这个表演也是四位为我们带来的。但是我觉得他们对自己的定位不够准确，他们老叫自己是再就业男团，我明明觉得就是。红遍就是整个天空，应该是霸屏男团吧，霸屏男团。对，而且他们太受大家的喜爱了，真的。何老师，你觉得他们为什么如此受欢迎？我觉得一个是豁得出去，我觉得最主要是因为我们真的是看着他们的一路走来，所以有一种像家里人，然后那个每一天每一天都在陪伴我们的感觉。而且他们在披荆斩棘呢，也有了更多的这个丰富的才艺，所以接下来的这个节目呢，就由他们为我们带来。我们有请陆虎、王栎鑫、王铮亮、张远为我们带来歌曲《别丢了你的勇敢》。
谢谢谢谢谢四位，谢谢谢谢谢谢四位，谢谢，很感慨。刚才上台之前何老师在说，就是看着他们多少年，2013年嘛，2013年到2024年应该是11年了。11年哈、今天在上台之前，我也跟何老师讲，就是大剧院，这里是北京广播电视台的大剧院，这个舞台对我来说也很特别。我第一次登上这个舞台，距今天已经有17年的时间了。对，就是很久。然后有的时候会经常在台上的某一个瞬间，你在看什么了？我在打量你。打，就是岁月可能并不会在外形上留下一些痕迹，但它会在你的心里刻下深深的烙印，它会一直在一个时刻提醒你，永远不要忘掉你的勇气和你最初站到一个舞台上你的初心是什么。我相信何老师也是一样，何老师在我们业界可以说是一盏灯塔，一直照耀着我们，我们互相搀扶着走到今天。我站得那么稳，可能是因为个子不够高。然后我们两个人今天在上台之前说，我们两个已经到了老花的年纪，然后灯不够亮，都看不清手卡。但是正因为如此，我觉得才更热爱这方舞台，因为我们的观众，我们的平台给了我们足够大的空间，让我们一直非常勇敢地站在这里传播时代强音。我是觉得时间给我们带来的就是认识的老朋友越来越多，好朋友们，好朋友越来越多，这是给我们最大的礼物，也是最大的幸福感。那我们也知道呢，在剧中行业日益璀璨的今天，来微博看看已经成为了一个寻找品质剧中的一个准确的导航。是微博全民上桌，全民共创模式也颠覆了传统剧中传播的这个逻辑。在这里呢，您可以看到自来水的推荐，剧中 cut 的花式分享，然后呢，你会不知不觉的就加入到他们来进行创新传播。而接下来我们要揭晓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创新传播作品，让我们共同见证微光荣耀。年度创新传播作品，奔跑是前行的脚步，更迭出创新的态度，联合微博开启全民运动打卡，跨屏创新互动，实时打通节目进程，获2023年微博全站讨论量第一，带动收视热度持续领跑，一路探索，一路交流，嫁接微博剧综行业人士扶持计划，7场微博幕后直播与正片联动，限时助力，定制互动。衣服俱乐部每一步都有超高热度，在微博关注舞台，更关注音乐人成长。节目累计热搜在榜时长超600小时，出圈舞台引发讨论热潮，站内弹幕互动量破2000万，创下2023年新纪录。聚焦作品的打磨过程，微博记录演员们在研习中的台前幕后。主创走心回应节目热点，相关话题阅读量超156亿，全市进阶真人秀新解法，多元创新传播模式，让年轻人关注农业与乡村振兴发展。少年微博直播上百场，发布上千条 Vlog， 超话聚集40万合伙人，久居综艺第一。
青春环游记四，舞台2023，一拍即合的我们，种地榜，最强大脑十，长相思第一季，莲花楼，未有暗香来，无穷之路二代表登台。同时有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微博台网总经理伯利为他们送上荣誉。祝贺大家，伯利姐姐今天好美，来为他们送上荣誉，谢谢各位的精彩付出。在过去的这一年度，我们舞台上的这些优秀作品不但做到了作品优秀，而且在传播上也非常非常的有想法，同时也有突破，让更多的观众可以通过更多的玩法和我们的作品互动，所以他们是我们微博世界大会的年度传播作品。也谢谢伯利来为我们见证荣誉，好，我们一起合影留念。 来大家舞台居中合影留念，大家可以靠近一点，谢谢。来，我们大家可以靠近一点，靠近一点，集中一点，靠近一点。好的，再一次感谢大家，也祝贺各位，谢谢，谢谢，请台下观礼。祝贺，我们期待更多更好的作品。是的，勇敢者无惧挑战，突破自我。那么接下来我们要揭晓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突破创新作品，请看大屏幕。年度突破。
着歌《五十公里桃花坞三》《古相思曲》《蓝归喜事》《梦中的那片海》《去有风的地方》《三体》《一人之下》的诸位代表登台，恭喜各位！让我们有请荣誉见证人爱奇艺高级副总裁陈红嘉为他们送上荣誉掌声，有请！祝贺大家！大家可以居中一些，对。很高兴看到现在很多的剧集和综艺，何老师给我们带来的是欢笑，是眼泪，更多的是思考。我觉得这其实是剧中繁荣发展、锐意进取特别重要的一点。我们也期待着台上的诸多剧中有续集哈，更多的精彩内容给大家呈现。对，我们看到很多这个获得荣誉的作品已经是第二部、第三部的时候，会更加的感觉到希望。好，也请我们的这个荣誉见证人和我们的获得荣誉的代表来合影，祝贺大家，谢谢，谢谢，也请大家台下落座观礼。那么在我们创意创新的道路上呢，大家的鼎力探索其实也为观众拓宽了看世界的维度，同时呢也拓宽了爱生活的角度，让我们感受到呢作品其实不只是娱乐，还有一些深度的思考。大家正在收看的是微博世界大会微光盛典，在这里我们要特别感谢本次活动的官方合作伙伴沃尔沃 EM90 过万镜减心镜，感谢官方合作伙伴 TOS 秉承匠心工艺呈现意式格调，感谢官方合作伙伴中国广电 5G 用中国广电 5G 追剧超大流量畅快看，再一次感谢所有合作伙伴对今晚活动的大力支持，同时要特别感谢本次活动的官方直播平台微博直播、爱奇艺、优酷、腾讯视频、芒果 TV、咪咕视频，感谢所有同行的聚力同行，谢谢，步履不错，精彩可惜。接下来我们要继续揭晓的是2023年微博世界大会年度优秀演员，让我们共同见证微光荣耀。年度优秀演员，从斩获高票房的李焕英到赞誉不绝的林双，不同的女性形象被她完美解构。张小斐，祝贺我们，掌声有请微光破晓的微光见证人张小斐，祝贺小斐。同时我们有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爱奇艺创始人 CEO 龚宇送上荣誉，祝贺小斐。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跟小斐共同合影留念。对，谢谢龚宇先生，请台下落座观礼。谢谢，谢谢，谢谢。来吧，小斐，走向你的麦克风啊！小斐现在已经是成熟的主持人了，基本上不用我提问了啊。作为微光见证人，请小斐发表感言。好，大家好，我是演员张小斐。首先感谢微博，把年度优秀演员这个荣誉颁发给我。回想两年前，你好李焕英上映的时候，我第一次参加活动也是微博举办的。那时光荏苒，转眼两年过去了。那因为好事成双，我第一次来到了微博的世界大会的舞台，我非常非常的荣幸。那正值年末，我也想借此机会感谢一下今年与我相遇的三个角色。感谢有一点懵懵的善良可爱的金好，我希望你在平行世界可以过得很幸福。感谢果敢智慧的陈志奇，我在你身上看到了女性强大的力量。感谢温柔坚韧的林霜，即便身处困境也依然有勇气在寻找自己的道路上不断的前行。永远的关注自身成长，是我在你的身上学会的
美好的品质。谢谢。那正因为有三个这么优秀的、这么有魅力的女性角色，才会让演员张小斐被更多的看到，然后拿到这个荣誉，也为今年一年画上一个完美的句号。那最后我要感谢我们的总制片人杨小培女士，我们的《童话》的导演王维导演、小明哥，谢谢小培姐来找我演林霜，也谢谢观众朋友们一如既往的支持和鼓励。2024年我会继续加油，继续努力，谢谢大家。谢谢，再一次祝贺小斐，谢谢。太好了，真的，他刚才也感谢我了，因为我也是好事成双的观众之一。哦，好棒哦，追了，好开心，追了好多个夜晚。好，大家可能还记得我们今晚的主题叫做热爱同行。那么什么是热爱呢？是你愿意为一部作品奉上你100分的努力，也是愿意为了你的梦想去燃烧你100分的热情。没错，热爱其实就是为了1%的可能性去付出100%的努力。所以接下来这首歌叫《100》，我们有请 TCT。
好的，谢谢 TCT 的精彩演唱。接下来为大家揭晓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舞台魅力，让我们一起见证。年度舞台魅力，他是冻龄男神，在披荆斩棘的舞台上唱跳演俱佳，绽放独特魅力。他用音乐点燃现场，成为拒绝平庸、挑战不凡的说唱歌手。微博世界大会年度舞台魅力，关智斌 TZT。接下来我们有请关智斌 TZT 登台，同时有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挖机机挖创始人总裁龙丹妮来为他们送上荣誉。丹妮姐今天是酷飒风格哈。嗨，好，有请丹妮来为我们关关和 TGT 来送上荣誉。OK， 我们也留下这一个瞬间。好的，再一次祝贺我们的荣誉获得者，也谢谢丹妮的见证。我们下面先请关关来发表感言。好，关智斌先生，请。谢谢微博颁这个奖给我，因为这个魅力这个字我觉得很有意义，所以我就很高兴我在这半年里面我就有一个突破，也都很感谢微博这个平台让我在这半年里面可以让我跟更多的观众粉丝朋友们可以跟他们接触更多，所以我很感谢这个平台，也都很感谢我在这半年里面有突破自己。比如说我有很多也都认识很多很棒的哥哥，就是蔡国庆哥哥啊、张远跟叶欣，谢谢你们。还有最后一个，谢谢何老师，很久没有见你，谢谢，感谢大家。再一次祝贺关智斌，下面来 TZT 来。Hello， 大家好，我是 TZT。非常感谢微博世界大会帮这个奖给我，然后感谢微博音乐。也感谢每一个喜欢我音乐的人，也感谢那些买票去我现场的每一个亲爱的听众朋友们。新的一年我希望可以多做一点好听的歌，多做一些大家喜欢的音乐，然后还有一些好的舞台，我到时候会在微博上给大家分享我的一些歌，我的生活，我的舞台，希望大家可以留意一下，谢谢。谢谢，再一次祝贺两位。我们也发现呢，在过去一年出了那么多优秀的剧中作品，我们也看到非常有魅力的舞台演绎。那么这些独特的魅力和才华也成为我们观众心中的经典。那接下来呢，我们为大家揭晓的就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舞台演绎，让我们共同见证微光荣誉。年度舞台演绎，因热爱相遇，在生活里重逢。他们是让音乐回归慢生活的再就业男团，也是重新携手登上竞演舞台的优秀唱作人，并肩同行，唱响你我青春里的共情共鸣，用舞台传达态度，尽显率性真我，点燃每一个现场。微博世界大会年度舞台演绎，陆虎、王月新、王铮亮、张远。好的，让我们有请王铮亮、张远、陆虎、王月新登台，祝贺我们的老贝贝们，你们的尖叫声现在可以释放了，太棒了，太开心了。同时我们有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歌唱家演员蔡国庆来为他们送上荣誉，有请国庆哥哥。来，四位哥哥居中好吧，谢谢，排队型是吧？来，好，好，下面应该给蔡哥哥别个麦，就能听到他此时此刻在说什么。一直在说祝贺，一直在为他们高兴。其实也是在过去的不同的舞台上，大家结下了深厚的友谊。是，所以呢，可以一起见证他们的荣誉呢。国庆哥哥也非常的开心。来，大家合影留念。我觉得也要感谢我们的国宗给大家制造了同台的机会，因为很多人会用破次元这样的词。一起合个影，不着急。合影，合影，哥哥，来，好，来。不是一直想要加入这个组织吗？对不对？好，来。好，祝贺，这是一个非常美好的同框。
也谢谢国庆哥哥，请休息。下面我们请我们的这个四位我们的荣誉获得者来分享自己的心情。来，谁先？别谦让了。你们就随便吧，好不好？你们随便吧。啊，对，谁想到谁说嘛。非常开心带着他们三个人来领奖啊。必伤自暖为光，然后看到他们之后，我就会觉得若命必伤，互暖为光。谢谢。哦，说得好。好，来下面到虎机。大家好，我是歌手制作人陆虎。很开心今天能够来到这儿，因为颁奖这件事儿，小的时候在上学的时候，经常跟同学们说感谢这个 V 那个 V， 但是等了十几年没有感谢过任何 V。那今天先在这儿感谢一下微博，然后再感谢这么多年跟我一块儿合作的每一位朋友。然后我看台下也有很多朋友，他们演的戏、他们的专辑都有我的合作，然后才成就了一次又一次我们在一起讲述一个故事。那么我也在这儿，希望能够把这个奖颁给去年在象山海边那个简陋的舞台的每一位兄弟。然后大家天上是雨，后边是山，身边是兄弟，你才会觉得说，哦，我终于拿到了舞台的入场券。那么今天非常开心能够在这儿跟大家共度这样的一个夜晚，希望今后能够继续站在微博的舞台上感谢各种 V 啊，也希望自己的这个领子能够越来越 V。 谢谢大家啊，来月心。好，下面我们月心来。谢谢微博世界大会，让我有机会能够看到这么多明星。能拿这个奖，首先要感谢今年夏天最好的舞台披头散发的，不是披荆斩棘的哥哥。今天总导演也坐在下面，果果女士。然后我尤其要谢谢龙丹妮女士，因为没有2007年的快乐男生，今年我也到不了披荆斩棘。那就祝愿我们这些老友们未来的荆棘少一点，希望每一次都是快乐再出发。然后我也希望就是我们这些歌手这些演员真的要认真的对待舞台，所以我要认真的打个广告，这个月我会在成都还有广州开两场我自己的个人巡演。大家主要关注一下成都站，因为成都票没卖完。好，特别棒，说的都挺好的。何老师，我觉得今天我们微光盛典机会难得，说的不错，也要唱一唱吧。好嘞，简单出个题好不好？就是每个人唱一句，不能太多，但是呢，你要唱一句来形容你的身边的一个兄弟，长相也行，性格也行，各方面的，哪怕爆个小料都行，但是只能唱一句，好不好？一个唱一个，好不好？谁先来？小亮先来，好不好？那你唱谁？我唱张远。好，找一个最爱的相爱的深爱的因为这个歌叫单身情歌。好，小野你唱谁？好，谢谢亮哥的祝福啊。那我唱一个给陆虎吧。好，哎呀向着天空拜拜呀，别想不是、这个、下一句比较重要啊，老天爱笨小孩。好嘞，一个单身一个笨。好，下面到来虎鸡，你唱谁？月心最近也是在咱们的微博有几个特别出圈的这个词条。就是老来俏哈。那我就送他那个几句歌吧。你怎么这么好看，嘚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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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来胡胡，你就唱小亮吧。那我只能唱小亮了。好的，来。我觉得没有人比王铮亮更适合老来俏这个词儿。
所以我不是特别喜欢这个微博热搜词条，因为只有王铮亮知道时间都去哪儿了。好听，谢谢，也请大家多多继续支持我们的0713，也支持我们王栎鑫还没有卖完票的成都站的巡演，谢谢，请休息，谢谢，谢谢各位，恭喜各位，谢谢，希望更多的精彩舞台为我们带来，继续给我们带来呈现你们的青春与活力。好了，接下来我们来继续为大家揭晓2023微博世界大会媒体选择荣耀，让我们一起见证媒体选择荣耀。海岸对面传来的悠扬歌声，串联起海峡两岸的情感，以直击人心的舞台唤醒同频音乐记忆，诗意化的视听语言表达塑造出充满时代烟火气的生活质感。微博世界大会媒体选择荣耀，生生不息宝岛季，漫长的季节。何老师看着这个 VCR， 然后就觉得，我觉得媒体选择非常正确。下面恭喜，觉得与有荣焉，对不对？生生不息宝岛季，漫长的季节，通过28家文娱媒体评选，获得2023微博世界大会媒体选择荣耀。有请我们的荣耀见证人，明月传媒的创始人，我们的 CEO 马东来为他们送上荣誉。谢谢，祝贺我们的生生不息宝岛季和漫长的季节，请马老师跟我们的两位主创合影。再一次祝贺，祝贺优秀的作品，也谢谢马东老师，请大家台下稍事休息。好，谢谢，感谢大家的相互扶持与帮助哈。那接下来我们要继续为大家揭晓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优秀艺能和年度卓越艺能的荣耀，让我们一起见证年度优秀艺能。它是生活里的观察者，游戏里的歌曲库，更是综艺里的段子手，金句频出，将节目一次次推向高潮。个人微博超6000万次的互动，是他与网友打成一片的勋章。微博世界大会年度优秀艺能，杨迪，年度卓越艺能。他是歌手、艺术家，也是《披荆斩棘三》中微博最具视频影响力、公演舞台的参与者。舞台上展现多变台风，综艺中金句频出，怀揣热爱。永远年轻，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卓越艺能，蔡国庆。Ladies and gentlemen， 让我们欢迎杨迪老师。我还没说你的名字呢，这太着急了啊！来，我们掌声欢迎杨迪、蔡国庆，来祝贺，祝贺我们的迪哥，祝贺国庆哥。好，让我们有请湖南卫视副总监朱演为他们送上荣誉，辛苦了。好开心，非常开心。艺能这个词其实是一个非常有魅力的词，所以刚刚我们现场的朋友也给了我们这个两位艺能的荣誉获得者，我们的迪哥和国庆哥掌声欢呼，来，谢谢，也感谢我们的朱演总的荣誉见证。下面我们来分享感言，首先是迪哥。何老师都要叫迪哥。对，我们在好六街，在你好星期六都是迪哥，那边下面还有我大哥呢。这个麦对我来说真的高，前面的艺人不知道怎么长的哈。谢谢微博世界大会给到我这个年度优秀艺能的奖项，真的一年就等这个奖，因为只有这个地方会给综艺人颁奖，感谢。年年让我来主持红毯，因为我认识的人就是多。为什么能认识这么多人？因为大家都会来录综艺，所以非常感谢。而且我发自内心的本身也是非常喜欢录综艺，所以每次有这个奖项我内心是非常开心的。而且也看到很多之前我参与的综艺节目，像青春环游记、火星情报局，在今天都有荣耀，所以我觉得微博世界大会真的是非常有眼光。那得到这个奖项，就已经因为去年也拿了一样的奖，所以就感触没有特别深哈。但可能是不给我这个奖，红毯我也不来主持，但是确实我这个奖杯会放在去年那个奖杯的旁边，上面的那个数字是不一样的。那最后作为
优秀艺能人，就给大家来一个传统艺人，好吧？模仿蜥蜴。谢谢。为什么我们要在盛典上看这种东西啊？为什么要有这个表情包？蔡老师有点不好意思，刚刚舔到话筒了。哎呀，那下一个人怎么发表感言？来，蔡老师到您了，来，擦一下，擦一下，擦擦来。有没有酒精失禁？蔡国庆老师来分享感言。啊，真的是要谢谢大家，也要谢谢我的家人，谢谢我的爸爸妈妈，他们都已经是年迈的父母了。谢谢我现在的家人，有那么好的家庭，有那么好的爱人和孩子。更要谢谢自己，因为对于我而言的话，有的时候我会想，今天我面对的很多很多这么多年轻的演员，这么多的艺人的朋友，我有时候在想，作为一个60后的我，为什么可以跟90后的你们，仍然可以与你们同行，仍然可以你们可以玩在一起，乐在一起，这的的确确是我人生的一大幸事。因为我一直是一个生来是一个很快乐的，的确是一个生来很快乐的人。因为我转眼呢，今年应该是我从艺50年了。因为10岁的时候呢，中国唱片社就出了我人生的第一张的唱片。当然我想说，离终身成就奖还有很远的路要走，因为我还有很多的祝福还没送完呢。今天要送一个，今天真的要送，要把最美好的祝福、快乐的祝福送给我们的微博，送给我们的微光盛典，送给在座的所有的朋友。哥哥要一直为你们送最美好的祝福。谢谢，再一次谢谢蔡国庆，也再一次感谢杨迪，祝贺你们。是的，刚刚有迪哥，马上我大哥就要来了。接下来呢，我们要有请演员、歌手谭健次为我们带来歌曲《一念无明》。散场了，字幕还在跑着，留在座位的我依依不舍，思念只是遗忘的幻虫，故事还有其他的观众，该把握这几秒钟，就滥情的哭着难得放纵，已是悲剧你怎么没说，爱我不察觉就泄露，为何一想念我就不想我，虚构你在牵住我的手，天昏地暗中就这么活着，快乐是那么可恨，先别亮灯，可惜了你我有时却无终，因为挂念总是比再见轻薄，每一位过客就继续演着，等谁进来坐着，又猜测有没有续集呢，越是想果断的越容易蹉跎，未来总往过去找解脱，那人们何必不信写承诺，为何一想念我就不想我，虚构你在牵住我的手，天昏地暗中就这么活着，快乐是那么可恨，先别亮灯，可惜了你我有时却无终，因为挂念总是比再见轻薄，每一位过客
就继续变成等谁进来坐着。为何一想念我就嘲笑我天造地设，叫不醒的梦，天昏地暗中，像人和活着都不算好的可能。先别剧透，也已经接受，有时却无终，因为远对远必有遗憾利落，所有的乘客到了请下车，别让飞蛾扑火。像我一点光亮都没有。谢谢谭健次。接下来我们继续微光盛典，为大家揭晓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飞跃演员，让我们一起见证。有请关晓彤、金晨、刘宇宁登台，祝贺三位演员。同时我们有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上海文化广播影视集团有限公司副总裁、东方卫视中心党委书记王磊青，为他们送上荣誉。来，我们有请我们三位荣誉获得者向台中哈。有请王磊青王总来为他们送上我们今天的微光荣誉。祝贺。好，我们留下这张照片。来，好的，谢谢磊青总。谢谢。来，三位请留步。王老师有一句话说得很好，对，说智者不入爱河，对，长腿同框不能不秀，一点都不押韵，对不对？他们三个在一起，我觉得现在就是大家都在想说，哦，天哪，一个人的身高腿长到底占多少比例？何老师，你要参加下一个环节吗？我不参加，我先想听听他们有什么荣誉的分享，好不好？好，首先请晓彤来，好不好？来给我们分享荣誉。好，我是关晓彤，特别感谢微博给我这个荣誉，然后今后一定会继续努力，然后拍更多好的作品，然后不断的提高自己。谢谢大家。非常感谢微博世界大会给我这个荣誉。未来的路还很长，我会继续努力拍出更多好的作品。谢谢大家。是我们的李宁。那个，非常感谢我们微博世界大会对我演员身份的一个认可。然后呢，在这也特别感谢看我剧的这些朋友们。然后特别感谢我的合作方，还有制作团队，还有所有跟我合作的演员同僚们。然后最特别的要感谢一念关山，让我有了那么一丢丢小小的勇气，能够来领这个演员的奖。
然后也谢谢各位的支持，我会继续加油，谢谢。谢谢，谢谢，太棒了。好的，啊，高老师，刚刚呢，其实我觉得月月提了一个非常好的创意啊，我觉得我们的世界大会当然还是应该有一些微博上我们大家可以看到的精彩瞬间，视觉盛宴。那么我觉得呢，长腿走秀很适合他们，但是我说一下，因为金晨今天这个裙子有点迈不开，我给你一个非常重要的工作，好不好？我们就是音乐老师准备了几段音乐，待会儿您浅听一下，然后你觉得哪个音乐适合我们小童和雨宁来一个长腿走秀，你就说选这个，好不好？我们先来听第一段啊，觉得合适你就老师你就连续几秒几秒播放就好了。金晨觉得哪个合适就帮我们喊停哈，又多了一位舞美老师。来第一段音乐，谢谢。稍微有点快。让我们再换一个，下一个，老师下一个。这还行，还有吗，老师？这个吧。活泼一点哈，那好，那这样好了，我们可以稍微从后面一点点，好不好？我们那个雨宁先了还是？对，小童的这个高跟鞋就他的对尽力了，就这儿就行。那我们就小童先来哈，老师音乐起。嚯！我觉得小童刚才手往腰这放，我觉得我的位置他能掐住我脖子。来，下面我们雨宁来，自信的走出来，迎面观山，刘雨宁。我们三位来一个 ending pose 的合影就好了，好不好？合影一下。来，我们三位 ending pose 合个影就好了。小童自己走的时候觉得很尴尬，然后回头看雨宁单独走，哇，更尴尬了。没事，大家站在一起就不尴尬了哈。好，来，谢谢你们，祝贺我们的三位飞跃演员。谢谢，希望你们更多的飞跃作品的诞生。谢谢，谢谢。好，那么也请各位台下观礼。接下来我们要为大家继续揭晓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最佳美术、年度最佳摄影、年度最佳晚会，让我们共同见证微光荣耀。年度最佳美术。打破悬疑剧黑白灰色系的固有印象，勾绘出东北小镇的温暖轮廓。微博网友走心安利，直呼封神，以9.3高分位列同期剧集评分第一。微博世界大会年度最佳美术，漫长的季节。年度最佳摄影，跟随摄影机与带有神性的动物们相遇，寻找人与自然的沟通和连结。B 站播放量超1.3亿，微博主话题阅读量突破8000万，收获年轻观众的一致好评。微博世界大会年度最佳摄影，众神之地。年度最佳晚会，微博世界大会年度最佳匠心晚会，北京广播电视台春节联欢晚会，微博世界大会年度最佳舞美晚会，江苏卫视跨年演唱会，微博世界大会年度最佳创意晚会，双十一惊喜夜。好的，谢谢，我也迎来了与有荣焉的时刻。接下来我们有请最佳美术《漫长的季节》，年度最佳摄影《众神之地》，年度最佳匠心晚会，北京广播电视台春节联欢晚会，年度最佳舞美晚会，江苏卫视跨年演唱会，年度最佳创意晚会，双十一惊喜夜的诸位代表登台，感谢各位的创作，谢谢各位。同时我们也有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演员马伊琍为他们送上荣誉，有你们单位的吧。秦导辛苦了，秦导今年春晚还要想着我。也有我们单位的。哎呀，那我们两个快点表白，恭喜恭喜！再次感谢我们各位同行献出如此美轮美奂的演出舞台，来给我们的观众献上饕餮的视觉盛宴。谢谢马伊琍作为我们的荣誉见证人颁发如此重要的荣誉。在刚刚这一波荣誉当中，我们有年度的最佳美术、最佳摄影、最佳匠心晚会、最佳舞美晚会、最佳创意晚会，其实大家携手为我们带来了美轮美奂的荧屏作品。也谢谢我们美丽的马伊琍来一起见证荣誉，来留下美丽的瞬间，合影留念。好，祝贺大家，请落座。
谢谢大家，期待更多精美的晚会为我们带来喜庆的那一个高光时刻。那接下来我们继续来揭晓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号召力演员，让我们一起见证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号召力演员白鹿谭健次。祝贺祝贺白鹿和谭健次获得了年度号召力演员，有请两位登台。同时我们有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柠檬影业联合创始人 CEO 陈飞，腾讯视频在线视频副总裁总编辑王娟，为他们送上荣誉。祝贺白鹿，祝贺谭健次。来，你们的尖叫声可以再大一点。谢谢两位优秀的演员，用他们的作品，用他们的表演带来这么大的号召力。也谢谢我们两位荣誉见证人，请合影留念。谢谢谢谢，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落座。我们先请白鹿来分享一下他的感言，来，辛苦。Hello， 大家晚上好，我是演员白鹿。首先非常感谢微博给我这份荣誉。今年我播了三部戏，《长月烬明》《以爱为营》《宁安如梦》，有六个角色和大家见面，我非常荣幸，也非常感谢观众朋友们的喜爱。我呢觉得我不只是个演员，也是一个能量的传递者。那接下来的日子我也会继续努力，创造出更多更优秀的作品，把更多的能量带给大家。谢谢，祝贺，说得好。下面来，大哥来。下面我们有请谭健次来分享感言。谢谢我的何老师。大家晚上好，我是演员谭健次。首先我觉得要非常感谢微博给我的这份鼓励和荣誉，然后还要感谢长相思，感谢相柳，让我收获了很多大家对我的肯定。那接下来我带着这份肯定，继续踏踏实实地做好自己的本职工作，争取带给大家更多更有意义更好看的角色和作品。谢谢大家。好的，谢谢。当我一挪开这个麦克风，大家就知道我们世界大会要搞事情了。何老师心生一计，何老师这次我们要玩一个什么样的小小的互动？我保证比走秀要简单。很简单，待会儿我们会说五四三二一，两位要做出五种不同的比心，五种不同的比心，好不好？我们帮他们拿一下我们的奖杯，对，沉甸甸的奖杯，好，对，我们五四三二一啊，来准备，五、四、三，谭健次跟不上了，怎么回事？二、一。你们俩合作一下，不，你们俩合作这个我们导播没有拍到，来，再来一次合作的这一下，对不起，来。祝贺我们的两位优秀的年度号召力演员，谢谢你们。谢谢两位。谢谢，非常开心。恭喜白鹿，非常开心见到你们，谢谢。好，这是我们的年度号召力演员。那各位亲爱的朋友们，接下来我们要见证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表现力演员，请共同见证微观荣耀。微博世界大会年度表现力演员。诚毅，赵露思。祝贺诚毅，祝贺露思，请两位登台。有请诚毅、赵露思。同时，我们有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微博娱乐副总裁陈春，为他们送上荣誉。来，我们欢迎诚毅和露思，我们到舞台中间领取你们的。好，两位登上舞台来领取属于你们的荣誉。有请我们微博娱乐副总裁陈春为他们颁发出他们的微光荣耀。好，我们也谢谢微博给予我们两位优秀的演员年度表现力演员的荣誉。好，今天呢我们也请陈春总来帮我们见证荣誉。好，我们大家一起面向前面，好不好？来，留下这个瞬间，来，大家往前，对，往前移动一下，好，合影的时间，来，
对，露丝带大家往前往，对，再往前走一走，走到最亮的地方。Okay, 谢谢。可以了，好。谢谢，好，谢谢陈真总，谢谢。好，那么下面请陈毅来发表感言。各位老师，大家晚上好。谢谢，谢谢，谢谢。好，两位的何老师，你又要走过去了，我都紧张。一搬话筒就要搞事情。是，那我们这一轮要出一个题目来，两位，我们向前移动半步哈。先问两位，刚刚两位都对微博表达了感谢，我们下面看看你们对一些微博近期的一些热梗是不是了解？好啊，那首先第一题，我想问一下我们诚毅，请问。微醺女王是谁？来，大屏幕呈现一下我们微博的一些热梗哈。对，很多热门的词。微醺女王。微醺女王是谁？我给你提示一下。好，那个不太礼貌吗？哦，那闫妮老师。老师，您知道您是微醺女王吗？你知不知道？对，对，老师，因为。老师呈现出来那个状态让我们的网友特别的喜欢，而且呢每一次都非常非常期待他的表现，所以呢就封了这个非常可爱的封号给他。那么下面问露丝一道题，请问参与晚会自带导航是谁？来，我们超强后援团谁？我提示一下，我们四个当中的一个。诚意，诚意，诚意，自己解释一下为什么你是自带导航？听说您上晚会都会迷路啊？啊，没有吧？没有，那个观众朋友们特别可爱，你们开心就好。好，最后一个热梗叫电子哈基米，这个热梗是什么意思？月月跟我们说一下。电子哈基米就是。电子哈基米光说是不行的，我们有准备道具来，有请工作人员把我们的这个道具拿上来。他们是要我们道具不用了，因为他们有手就是最好的道具，好不好？可以，就是好的，就是哈基米就是可爱的小猫。下面呢，给你们就是一组这个三连拍，没有五个了，就是哈基米三连拍。好的，那听何老师的，就像小猫那样的哈，来这个奖。那个奖杯我先帮你拿一下，来，陈毅，我帮你拿，对。好，第一个哈基米，三二一。第二个，来，三二一。第三个，三二一。这是哈基米发送了什么奇怪的电波？这有种招财的感觉，是不是？有种辛苦两位了，谢谢，谢谢。好，希望他们两个人在微博多多营业，对不对？这是你们的心里话，对不对？好，谢谢。好，再一次祝贺两位。什么要说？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的新戏哈基米神影，谢谢，谢谢。神影，好，我们多多支持。谢谢。再一次谢谢两位，谢谢。谢谢。好的，我们接下来继续我们的荣誉揭晓。好，谢谢。那么。
说到惊喜呢，在今年的《披荆斩棘三》当中，有一位不被定义、以真实波动万钧之力的艺术家。是。而且呢，其实刚刚他出现的时候呢，也已经给我们带来非常多的惊喜和感动了。没错，所以接下来我们要把舞台交给他，听听他的讲述。让我们掌声欢迎蔡国庆。Hey, what's up? 生于60后的我，被人叫老艺术家。So handsome, so younger. This is my answer.爱送祝福的男孩，唱歌是他的王牌，跨界也能翻红，我可不止一种舞台。大家好，我是披荆斩棘的蔡国庆。生活在美好的幸福的时代。那前一阵呢，微博上有个热搜，说这个0713不能没有我。可当初很多人可不是这么说的，因为我往那儿一坐，他们说我是来拆家的，我说我又不是哈士奇，事实证明我是这个家的哈吉米，对不对？哎，哥哥们都坐在那儿，所以我想这个王栎鑫和我应该是唇齿相依的关系吧，因为我们毕竟共用过一个牙刷，口感如何？当然张远呢跟我准备组个 CP， 叫张灯结彩，其实叫张灯结彩。我们就会冲击龙年的春晚，我觉得这名特别适合过年，对不对？演员张灯结彩，其实应该对我而言的话，如果说呢，春晚的舞台呢是我人生上半场的使命，那哥哥的舞台就是我人生下半场的挑战。当然这个挑战并不是一帆风顺的，网友也经常说我是卷也卷不动，躺又躺不平。我都马上到耳顺之年了，真的不睡着养生觉可真不行。所以按说这个年纪，我觉得各位综艺平台的老师导演们，你们请我去当个导师，当个评委啊，坐在那儿送祝福啊，还有送这个吉祥的光啊，真的很舒服的。但是谁曾想呢，我的两个儿子他们就左右夹攻，天天喊着爸爸爸爸你可以的。所以呢，我真的让我决定再出发。是的，60后的我呢，的的确确是有着30岁的心脏。我还不要当老艺术家，我要穿着多巴胺，唱着 Mojito， 跳着踢踏舞，挑战年轻人的舞台，赢得 MVP 的戒指，跟你们一起成团，带着孩子们的期望。虽然说真的是挺难挺难的，但是我做到了。有人说我以前拿了男主的这个剧本，如今又拿了逆袭的剧本。其实人生中的任何一个剧本都是我们每一个人努力争取的。我现在呢就特别想当着你们，你看闫妮啊、小明啊、梅梅你们，我特想跟你们说，我特想争取一个新的一个剧本，就是琼瑶大姐什么时候拍那个新的情深深雨蒙蒙，可云的角色非我莫属。哇，在座的演员们汗流浃背了吧。小明你不要笑我，哥这个表演我告诉你真的是中戏毕业的，所以跨界呢我的确是非常认真的。当然我也知道有些朋友会问我说，我在这样一个年纪干嘛还这么拼。其实这些年呢，我参加了各种的综艺节目，看着年轻人努力的样子，就像看到了曾经的自己。不是非要去达到一个什么结果，只不过热爱这件事呢的确是跟年龄没关。谢谢大家，我是因为热爱因为快乐才显得年轻的蔡国庆。谢谢谢谢国庆哥，谢谢谢谢蔡哥哥。好，接下来我们继续为大家揭晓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品质作品，让我们一起见证世界大会年度品质作品，梦想改造加时，披荆斩棘三，王牌对王牌八，乐队的夏天三，不完美受害人，漫长的季节，他是谁，天下长河，问心，县委大院，风味人间四。
下面我们有请梦想改造家十、披荆斩棘三、王牌队王牌八、乐队的夏天三、不完美受害人、漫长的季节、他是谁、天下长河、问心、县委大院、风味人间四的代表登台。同时我们有请荣誉见证人、著名导演滕华涛、新力传媒高级副总裁、新力电视总裁于婉晴为他们送上荣誉。欢迎我们的荣誉见证人，谢谢两位。再一次祝贺我们的年度品质作品，我相信品质也是我们所有人最追求的。品质是实现微光的保障，我们在微光盛典看到这么多有品质的作品，源于所有的创作者的匠心，而他们的匠心独具源于内心当中涌动的那种热爱，所以我们也期待有更多更好的作品来回馈观众。谢谢我们的两位的荣誉见证人，我们也一起合影留下这个瞬间，祝贺。好，有请我们对荣誉见证人跟我们大家一起合影留念。好，谢谢各位，谢谢，请谢回座观礼，谢谢。好的，谢谢大家。接下来我们要揭晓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榜样演员，让我们一起见证世界大会年度榜样演员马伊琍。接下来我们掌声有请第二篇章异光璀璨的微光见证人马伊琍。同时我们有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微博运营高级副总裁曹增辉为马伊琍送上荣誉。感谢曹总，谢谢。谢谢。好，我们合影，谢谢曹总。下面我们请马伊琍来分享感言。谢谢微博给我这个荣誉，我觉得榜样两个字对我来说太重了，然后要谢谢导演林岩，谢谢爱奇艺来做这个戏，还有谢谢迪安女士写出东尼，让我爱了十几年的角色。最后我要感谢一下我的哥们儿滕华涛，在他十年之前，他拍了很多非常棒的戏，但是他从来都没有找我演过。但是后来他在15年前，他介绍我认识了东尼，所以我也要谢谢他，谢谢大家。好，再一次祝贺马伊琍。接下来进入到第三篇章，叫做《聚光同行》，请看大屏幕。接下来为大家揭晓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实力演员，请看大屏幕。世界大会年度实力演员，李沁、王阳。让我们掌声有请李沁、王阳，欢迎两位，恭喜两位。我们有请湖南卫视副总监朱演为他们送上荣誉。也请我们的见证人和我们的荣誉获得者来合影。好，谢谢。下面我们首先来听一下静静来李沁分享感言。首先谢谢微博世界大会给予我这份荣誉，给予我的鼓励。那首先感谢今年我的两部作品《梦中那片海》当中的童小梅这个角色，还有《人生之路》当中刘巧珍这个角色，让我通过角色照见自己，探索自己，突破自己。也感谢每一位支持我的观众，今年很开心。那接下来希望我可以继续努力，与热爱同行，继续加油，为大家拍出更好的角色，谢谢。是的，我们也一起期待。下面请王阳老师来。大家好，我是演员王阳。
感谢微博世界大会给我这份荣誉，也给我这份肯定。接下来我会继续努力，不负实力二字。最后用我近期播出的一些影视作品祝福微博，祝福大家无所畏惧，一路朝阳，成为最闪耀的他。谢谢谢谢谢谢，感谢李沁，谢谢王阳，谢谢两位。接下来为大家揭晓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期待作品，让我们一起见证微博世界大会年度期待系列剧集《狐妖小红娘》系列，微博世界大会年度期待创新剧集《明龙少年》，微博世界大会年度期待剧集《庆余年》第二季。接下来我们有请年度期待作品《狐妖小红娘》系列剧集《月红篇》《竹叶篇》《王权篇》和《明龙少年》的主创登台领取荣誉，同时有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微博首席运营官、新浪移动首席执行官王威为他们送上荣誉。谢谢大家。好，首先是啊，对，这边是《明龙少年》的剧组代表，祝贺祝贺丹妮，祝贺《明龙少年》。好，这边是我们《狐妖小红娘》的系列，大家都非常的有诚意，派出了主演来登台，值得我们的期待。来，合影的时间。谢谢，好，再次祝贺大家，值得期待。也请我们请王威总稍微等一等哈，王威总留步，我们请其他主创先回礼回座观礼。来，谢谢。那接下来我们有掌声有请年度期待剧集《庆余年》第二季的主创登台。张若昀说：“我下还是不下？我等一下，我还有。”下面有请王威总来继续见证荣誉，为《庆余年》第二季送上荣誉。好，来有请我们的对《庆余年》，我们今天有不少的这个主创代表，祝贺《庆余年》第二季，这真是千呼万唤啊！好，我们也留下这个值得期待的瞬间。祝贺祝贺，我们一起期待。好的，接下来我们要揭晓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品质演员，让我们一起见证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品质演员刘诗诗、张若昀。祝贺，我们有请刘诗诗、张若昀登台，同时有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江苏卫视频道总监王希为他们送上荣誉。现在我们亲爱的现场的观众不但在呼唤我们演员的名字，也在呼唤角色的名字，是也是因为他们非常好的创作才让角色深入人心，我们也合影留念。谢谢，大家可以靠近一点合影留念。对对对对，谢谢。接下来我们再一次谢谢我们的荣誉见证人王希总，谢谢。我们下面请诗诗来跟我们分享心情，您先。非常感谢微博给予我这个肯定。最近非常开心的一件事是《一念关山》得到了很多朋友们的喜欢，这也是我们所有台前幕后的工作人员和演员朋友们一起努力的一个作品，所以以后我也会继续努力，认真对待自己的每一个角色，希望可以带给大家更多有品质的作品，谢谢。祝贺祝贺诗诗，祝贺任如意。下面来若昀。感谢微博给我这个荣誉，而且我觉得真的是太善解人意了，一次登台三个任务特别省鞋对，然后我觉得这几个事儿可能还真的是有所关联，因为很荣幸拿到年度品质演员，也正是因为过去的品质带来了对未来的期待，
那我也希望未来的一年继续保持一个高的品质，谢谢。谢谢，好，谢谢。这个王老师，你又走过去，很简单，很简单。因为今天两位都带来过非常优秀的古装的作品，是。那么下面呢，我们是古装和古装的碰撞，你们的任务特别简单，想呢，请你们用对方常常用的配饰，来完成一个姿势，来为对方，也是为我们所有优秀的演员来打 call。来，我们有请工作人员。谢谢，辛苦了。我们看到这里面有奖杯，我们可以帮你们拿。对，有范闲的折扇，还有任如意的这个伞。好，所以呢，也就是说，我们让诗诗拿扇子，然后让我们若云来拿任如意的伞，好不 好？交换一下，对，交换一下，对，好。那么各先摆一个动作，然后我们再合作一起摆一个动作。先是诗诗的，嘿，大气。好，然后若云，帅气。有点稍微有点羞涩啊。好，两位再靠拢，合作摆一个。好，祝贺两位，也谢谢我们的年度品质演员。希望每一个作品和每一个作品之间都互相加油，我们有更加繁荣的市场。谢谢，辛苦两位。谢谢两位，请回座观礼。谢谢。今晚高校演员就是张若昀哈，他刚才自己也讲了，一上来办了三件大事，所以也希望我们的演员和我们的创作者能够以高校的热忱的精神，给我们的观众带来更多精彩的佳作。那我们接下来还有很多大事要办，下面我们要揭晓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口碑演员，请共同见证荣誉。大会年度口碑演员，热依扎、王凯。有请热依扎、王凯，恭喜两位获得今天的微光荣誉，恭喜两位，祝贺两位。让我们有请我们今天的荣誉见证人，江苏卫视频道总监王希为他们送上今天的微光荣誉，有请。刚刚我们看到在他们的口碑演员的介绍片中，真是有巨抛脸，在不同的作品当中完全有不同的面貌的呈现，是，就是这种潜心的创造才带来了好的口碑。我们也谢谢我们的荣誉见证人，请大家一起合影。我们三位可以靠近一点，对，一起合影来记录一下美好的时刻，来见证大家共同收获的微光荣耀。我们也把女生让到了中间，下面我们一起留影。谢谢，谢谢王希总。下面我们首先听听看热依扎有什么想要跟我们分享的，祝贺我们的年度口碑演员热依扎。很感谢微博，这是我继飞天奖以后第一次又参加活动，也是第一次得到微博的荣誉。还记得当年微博让我的吊带认识，让大家认识了我，还好最后终于在演技得到了我一个演员该得到的热。《雁关山》的主题曲，奉上掌声欢迎。
谢谢，谢谢，谢谢雨宁，也请大家继续支持《一念关山》。我们今天已经颁发了很多跟演员有关的荣誉，那接下来我觉得下面的荣誉，我个人觉得分量非常的重。是的，因为我们马上要揭晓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优秀编剧和年度优秀导演，让我们一起见证微光荣耀。微博世界大会年度优秀编剧，高璇、任宝如、周亦菲。微博世界大会年度优秀导演，郭虎、吴彤。接下来我们有请年度优秀编剧高璇、任宝如、周亦菲，年度优秀导演郭虎、吴彤登台，同时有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花儿影视总裁孙勇为他们送上荣誉。恭喜各位，感谢各位优秀的编剧和导演，祝贺你们。因为我们知道在过去这一年度有非常多优秀的作品，那么他们能够在这么多优秀的编剧和导演当中脱颖而出，也确实是非常的优秀。我们也再一次祝贺我们的获得荣誉的编剧和获得荣誉的导演。是，稍后我们各位导演和编剧都会跟大家分享获奖感言。据我所知，吴彤已经紧张了8个小时了。好，我们期待一下吴彤待会儿的获奖感言。好，谢谢，祝贺我们，首先也合影。谢谢，谢谢，下面我们来分享感言，首先请我们高璇老师。来，大家不谦让了哈，谢谢，来。您先来可以。啊，对，我们编剧都是有剧本的。好。大家晚上好，我是编剧任宝如。非常荣幸能够站在微博世界大会的舞台上来领取这份荣誉。首先要感谢我们的出品人浩瀚娱乐的刘涛总，对我们无条件的信任，尊重创作，支持每一位主创对品质的追求，还要感谢爱奇艺，感谢爱奇艺的龚宇总、小辉总、杨贝总，你们的一路保驾护航，让我们在探索尺度和深度时候充满了安全感。谢谢，谢谢。好，来，下面高老师来。大家好，我是编剧高璇，我的搭档任宝如刚才说了谢词的上阙，我来说下阙。最要感谢我们亲密的伙伴杨洋导演，感谢完美的演员阵容周迅、刘奕君、林允，感谢楚曦、陈数、颖儿、董洁，感谢两位法律顾问王婉仪律师、王思维律师，感谢我们全组每一位演职员，大家共同成就了我们的剧本。最后感谢微博，这个奖会鼓励我们继续深耕社会议题，始终为弱者发声。谢谢大家，谢谢，祝贺。接下来是周亦菲老师。感谢微博，感谢问心的出品方，优秀的柠檬影视、央视总台和腾讯视频，感谢台前幕后所有为问心努力的各位同仁们，特别感谢带我入门、一直引领我前进的李小明老师，感谢东林医院的所有人。问心二，我们继续加油。期待，谢谢，谢谢，谢谢。下面来郭导。感谢微博的肯定。一部好的作品离不开台前幕后每一个人的辛苦付出，要感谢莲花楼所有的演职人员，也要感谢这个夏天喜欢和陪伴莲花楼的联络人们，我会继续努力加油了，谢谢。好，下面舞蹈来压轴的吴彤导演。得这奖压力很大，觉得自己进步空间还很多，感谢浙江卫视对我的培养，感谢所有参与我们的嘉宾，也感谢我们团队每一个人，这个奖属于你们，谢谢大家。谢谢，谢谢我们的优秀的编剧，谢谢我们优秀导演，也祝贺大家。那接下来我们要揭晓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影响力青年导演和年度影响力导演，让我们共同见证微光荣耀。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影响力青年导演杨磊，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影响力导演
傅冬玉。大家的掌声可以再热烈一些，谢谢我们这些幕后奇迹的缔造者，让我们欢迎年度影响力青年导演杨磊，让我们欢迎年度影响力导演傅冬玉，欢迎两位，请上台，两位导演请上台，欢迎两位导演。同时我们要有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阿里大文娱集团董事长首席执行官樊路远为他们送上荣誉。感谢两位导演的匠心之作，为我们带来视觉的饕餮盛宴，谢谢。下面也请樊总和他们合影。这是我们年度影响力青年导演和年度影响力导演两位荣誉的获得者，祝贺。下面我们发表感言，我们首先请年度青年影响力青年导演来发表感言，好不好？来，杨导。感谢微博给我这个荣誉，感谢我的出品方三体的出品方，腾讯视频、凌河还有三体宇宙，给我这个机会，也感谢我的所有的工作人员陪我一起，历时三年一起完成这个作品，感谢所有的观众，对三体的喜爱，希望继续支持三体。继续支持《三体二》，期待期待。谢谢，好，谢谢导演。下面来副导发表您的感言，祝贺副导。刚才老樊颁奖的时候跟我对过词儿的，结果他说他不说了。他说：“傅冬玉，你那个《风之半夏》完了之后两年了还不拍戏，你有点不仁不义啊。”是两年没拍了啊。先感谢微博给了这个奖。我会以此为一个起点，我特别羡慕想拿一个青年导演奖，没机会了。那个滕华涛也说你没机会了。第二一个呢是感谢爱奇艺，感谢所有的平台，没有你们的所有的鼎力的挺我们不可能有这样的作品的出现。所有的平台承受了所有的压力，给予我们的创作的空间，所以我将用这样的姿态在未来的创作过程当中永远的抱有着热爱的不离不弃，继续努力，为所有的平台也为自己做出应该有的品质的作品。最后感谢在这两年来陪伴着我的所有的工作伙伴们，这个奖其实是献给他们的，包括所有的演员。我感谢冰与火，我感谢风吹半夏，我将继续努力，谢谢微博，谢谢。再一次祝贺两位导演，祝贺，谢谢。接下来我们来继续为大家揭晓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影响力制片人，让我们一起荣耀见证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影响力制片人江斌、杨小培，祝贺。有请年度影响力制片人江斌、杨小培登台，祝贺祝贺，太为两位高兴了。我们也有请浙江卫视总监林勇为他们见证荣誉。感谢我们两位制片人啊，真的是事无巨细的工作才能够呈现出经典之作，再次恭喜他们。合影留念，谢谢，感谢我们的荣誉见证人，有请我们三位合影留念。谢谢，再一次谢谢林总监，谢谢。下面我们也听听看两位制片人有什么想跟我们分享的。好，好，那来，杨老师先来。谢谢，感谢微博，微博世界大会，特别感谢，在影视行业工作了十几年，一直在做的一件事，其实就是用敬畏之心、用诚意当做信念去工作、去实践。在这里呢，特别感谢平台，感谢中央电视台，感谢我们的腾讯视频。在
也感谢所有的我们的用户们喜欢今年西西出品和制作的两部作品，梦中那片海以及好日成双。未来呢，我将会继续努力实践我们未来要做更好的优质的头部内容，也希望大家未来继续关注我们后面即将播出的《神隐》这部作品。谢谢大家。谢谢，我们期待《神隐》。来，接下来江斌总。谢谢微博，谢谢大家，我是爱奇艺的江斌。那个谢谢微博可以把这么重要的一个荣誉给我，让我特别高兴骄傲。然后感谢我们爱奇艺，感谢我公司爱奇艺给我这么多的创作空间和机会。然后第三，要感谢我所有的综艺的合作伙伴的团队和各个类型的工作岗位上的合作方们，谢谢你们，希望跟你们有更多的综艺节目合作。最后要感谢赞助商，感谢客户，你们现在是综艺最重要的亲密伙伴。综艺节目是当下时代情绪的一个影像的呈现，希望综艺节目越来越好。谢谢微博，谢谢。谢谢，再次祝贺我们两位非常优秀的制片人。那接下来我们要为大家揭晓的是2023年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影响力作品，请一起见证荣耀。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影响力作品：奔跑吧十一，乘风2023，极限挑战九，你好星期六，种地吧，长相思第一季，长月烬明，狂飙。所以好作品大家真的会看得见，对不对？让我们来欢迎奔跑吧十一，乘风2023，极限挑战九，你好星期六，种地吧，长相思第一季，长月烬明，狂飙的诸位代表上台。同时让我们有请荣誉见证人微博首席执行官王高飞为他们送上荣誉。有请。果然都是我们追过的剧和综艺，感谢微博微光盛典给我们搭建这样的平台，让大家投出自己宝贵的一票来见证如此荣耀的时刻。何老师要过去一起合个影吗？你好星期六。何老师去吧。不用了，因为那个大哥呀迪哥呀然后文静都走了。在我心里，在我心里。来，祝贺，再一次祝贺大家。有请王高飞总跟他们共同合影留念。谢谢，感谢各位，谢谢我们的荣誉见证人，感谢各位优秀作品的代表，谢谢。谢谢大家。热烈的爱能够抵过岁月漫长，今天晚上我们以热爱之名来点亮每个角色的灵魂之光，那这束光呢，可以驱逐生活的暗影，也能够照亮奔赴的远方。接下来我们邀请了四位惊喜嘉宾，他们在我们的微光盛典的舞台上将要10年之后再次聚首，究竟是哪四位老朋友呢？我们掌声有请。这个场景你熟不熟悉啊？当然熟悉了，这是军校的联谊会，安杰和江德福第一次见面的地方。我记得还是我先问的你跳舞吗？然后我说可以啊，不过咱得说好了，我可不会跳这玩意儿。我跳的也不好。那咱们就凑合凑合吧。没想到啊，这么一凑合就凑合了一辈子，从舞伴变成了老伴。不过你一点都不老。谢谢。就是从这支曲子开始，我们陪观众一起走进了父母爱情的故事。今年是这部剧开播的第10年，十年一别，江德福和安杰给大家问好了。十年来不断的有观众在一遍一遍的重温这个剧，重温这部剧给大家带来的喜悦、感动、温暖和思考。观众朋友也到了剧中人的年纪，也终于懂得了
爱情不是轰轰烈烈的热恋，爱情是白头到老的陪伴。说到陪伴，肯定少不了德华亲手做的手擀面呢。三哥嫂子，你们是忘不了我还是忘不了我做的面呢？都忘不了。都忘不了。感谢父母爱情这部剧让我认识了江德华，一个敢爱敢恨敢哭敢笑的姑娘。生活就像案板上的一团面，你非得用力地压一压，揉一揉，擀一擀，日子才能过得平坦顺溜筋道，才能把粗茶淡饭过得津津有味。这是江德华教会我的。好像江德华的快乐总是比别人来得容易一些哈。对，因为他单纯乐观坚强。所以呀、啊、我那个姐夫啊真应该好好向你学习学习、嗯、是是。哎，谁在背后说我坏话呢？说谁、啊、谁就来了。我猜就是你们几个。哎呀，在父母爱情里，欧阳毅的角色让人又爱又恨，又同情又可气。老姜，还记得我回来那天请你一起吃西餐的情景吗？怎么不记得啊？你还嫌弃我用筷子吃牛排呢，结果怎么样？结果呢，时间都跟咱们开了个玩笑，我从欧阳活成了老欧，而你却学会了穿睡衣戴礼帽。欧阳毅用了坎坎坷坷的半生才懂得什么是简简单单的幸福，我想他永远不会忘记海风的苦涩和渔船的沉重，因为正是那些东西磨去了他身上的浮光，让他成为一个踏踏实实的人。有些事情要用一生去忘记，而有些事情值得一生去记忆。感谢《父母爱情》这部剧为我们和观众留下了如此难忘的记忆，让我们懂得唯有热爱可抵岁月漫长。我们热爱演戏，因为演员这份职业让我们从别人的故事里学会了自己的人生。我们热爱观众，所有被时间铭记的作品都是观众与演员共同的创作。我们热爱生活，因为在生活面前没有人是无名之辈，我们都是自己人生里独一无二的主角。希望父母爱情能够陪伴大家走过下一个十年，又一个十年，再一个十年，让我们一起不负热爱，一路同行。谢谢不负热爱一路同行。今天晚上四位老师也有属于你们的微光荣耀，请看大屏幕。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匠心演员郭涛、梅婷、刘琳、刘奕君，祝贺我们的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匠心演员郭涛、梅婷、刘琳、刘奕君。接下来我们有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北京市委副秘书长、市委宣传部副部长、北京广播电视台党组书记、台长于俊生，东阳正午阳光影视有限公司董事长侯洪亮为他们送上荣誉。匠心这样沉甸甸的荣誉，是我们的台上的四位演员用这么多年的生根换来的，我相信也是每一个演员的追求。每当那个 BGM 响起的时候，我们都会想到父母爱情当中很多经典的片段，我相信这就是一个演员最大的成就感。你会成为大家的集体回忆，再一次送给我们所有的演员。也谢谢我们的两位领导来为我们见证。好，我想这个时候呢，既然我们大家手里还有麦克风，我们就还是跟我们分享一下心情好不好？就是得到了我们匠心演员，有什么想跟大家分享的？郭老师先来。谢谢微博。其实这是
今年是我从艺30年的这样一个日子，想想30年弹指一挥间，能够在这个舞台上能站着，对于一个演员来说也是一个很不容易的一件事情。我也希望能够通过这个父辈的荣耀顾长山这个角色作为一个礼物送给所有的观众朋友们，也算是给自己的一个30年的小小的礼物吧。感谢剧组的所有的辛勤的努力，当然也感谢我老伴儿了。这个吧，老伴儿，你的老伴儿在这儿，这位老伴儿。谢谢大家的辛勤付出啊，感谢大家，我会一如既往的再会继续努力给大家奉献更多的作品，谢谢。谢谢，祝贺郭涛老师。下面梅婷老师。心中唯有感谢，谢谢微博世界大会给的这个荣誉。然后我也觉得我很幸运，在2023年遇到的两部戏两个人物能让我有机会站在这儿得到这份荣誉，同时也非常非常感谢在过去这么多年来合作过的所有的同行们，台前幕后的工作人员，以及特别棒的好的搭档们。马上就要进入2024年了，我也会走进一个新的剧组，面临新的挑战，然后再和同行朋友们一起去接受创作的快乐，希望也能再有机会站在这个舞台上享受荣誉的滋养。谢谢。一定会的。来，刘琳老师。很开心今年有一些角色跟大家见面。每一个角色其实都是一次深刻的体验，你感受不同的人生，去体验不同的心境。我觉得这份荣誉不仅是对我个人的认可，也是对角色的敬意。每一个演员得到的角色，那都是一份珍贵的礼物，我会倍感珍惜。谢谢大家。再一次祝贺刘老师。来，易军老师。我在想，今天晚上的每一束光都不是孤独的存在，是所有同行一起努力奋斗的结果，所以我要感谢我的同行们。我也希望在未来的日子里能跟我们同行们一起创作出更多更好的角色奉献给观众。谢谢大家。谢谢。再次感谢四位，谢谢大家，请台下继续观礼。接下来为大家揭晓的是2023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影响力演员，让我们一起见证微博世界大会年度影响力演员黄晓明、闫妮。祝贺我们，掌声有请第三篇章聚光同行的微光见证人黄晓明、闫妮，祝贺两位。同时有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微博首席执行官王高飞为他们送上荣誉。也请王总来和我们两位年度影响力演员合影留念。谢谢，谢谢王总。下面我们来分享感言，我们小明哥先来好吧，你先来吧，你先来。对，哎呀，我也想领年轻演员的奖，可惜领不到了。做人，好好演戏。
感谢新浪给我这样的年度影响力女演员。年度是一个量词，影响力是一个形容词，女演员是我一直以来想要坚持的话题词。真的非常非常的感谢，我今天非常有幸能站在这里参加微博世界大会。希望以后还能和同行一起进窄门走远路见微光。谢谢大家。谢谢，再一次祝贺小明和倪妮。其实接下来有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奖项要请他们两个来揭晓。我是第一次在微博世界大会知道有这样一个荣誉设立的时候，我肃然起敬。因为这个名字大家可能会要想一想，因为我们通常都会说很多的幕后工作者包括主持人一样都是舞台上的绿叶，但其实在我们心里大家都是金色的叶子，没有他们是没有如此绚烂的舞台。而且呢，微博的世界大会会把金叶荣誉放到最后最重磅的一个荣誉来揭晓，是有深意的。接下来我们就把舞台交给闫妮和交给我们的闫妮和黄晓明，让他们来共同揭晓2023微博世界大会的金叶荣誉。大家好，我是黄晓明。大家好，我是闫妮。很荣幸能够与大家共同见证2023微博世界大会金叶荣耀的诞生。当你看到一朵花的绽放，请不要忘记那是一整个春天给予他的力量。今夜荣耀致敬那些为影视行业默默耕耘的幕后工作者们，他们隐身在舞台之下，大幕之后，聚光灯外，你可能叫不出他们的名字，但你看到的每一部作品都离不开他们的付出。也许你还记得外婆孙玉萍斑驳花白的头发，岁月沉淀的脸庞，还有那磨损褶皱的衣角，是服装造型师通过他们的奇思巧手把演员闫妮和观众一起带入了外婆的新世界。也许你也和我一样常常沉浸在配乐中和角色同喜同悲，也许你也曾为影视剧中的超凡世界观和视觉呈现而惊叹不已，甚至今天这场欢聚盛典的呈现也凝聚着制片、导播、舞美、艺统、后期等众多幕后工作者的心血。这就是影视行业幕后工作者的特点，他们付出的时间或许与镜头前呈现的时长不匹配，但是他们的才华、坚守与作品的质量却是密不可分的。之所以我们把这项荣誉叫做金叶荣耀，是因为在绿叶的衬托之下方显红花绽放的风采，更是因为这些绿叶历经时间的打磨、心血的灌溉，早已淬炼出了金子的光芒，照亮着浩瀚的艺术宇宙。今天我们致敬所有为中国影视行业默默奉献的幕后英雄们，是他们日复一日的平凡成就了台前的璀璨不凡，让我们共同见证2023微博世界大会金叶荣誉。微博世界大会今夜荣耀，影视业，掌声有请影视剧原创音乐董东东，服装造型设计指导黄威，视觉指导陆贝科，节目制片主任倪蔚良，舞台艺术指导唐燕，上台领取金叶荣耀。有请各位。感谢微光盛典把他们聚焦在舞台最亮的地方，谢谢你们，也感谢你们今天盛装出席。
同时也是闪耀登场。下面我们有请我们的荣誉见证人，柠檬影视联合创始人 CEO 陈飞，花儿影视总裁敦勇，华策克顿集团总裁傅冰心，东阳正午阳光影视有限公司董事长侯洪亮，为他们送上荣誉。有请各位荣誉见证人，有请。今天我们的微光盛典以今夜荣耀作为所有的压轴的奖项的最后一个最为重头戏的奖项，也是感谢所有的幕后工作人员对于所有的剧综的最鼎力的支持，没有他们就没有那么多好看的剧集和综艺，真的太了不起了。我们也派出了迄今为止最盛大的一个见证阵容，好，我们一起来合影，谢谢。我们请我们的荣耀见证人骆驼观礼，我们也请我们今天获得今夜荣耀的我们的这些非常了不起的敬业们发表感言，好不好？我们就刚才按照刚才这个揭晓的顺序，好不好？第一位应该是董东东，董老师请。非常感谢微博，这是微博给我的第二个奖了，第一个是电影之夜最佳音乐制作人，这个是电视剧的最佳制作人，我觉得挺完美的。这两个都是我干了从业二十年的工作吧。刚才有很多优秀的剧获奖的都是我作曲的，我和陈曦老师我们一起奋斗了这么多年，也收获了这么多的朋友，台下在座了很多制片人、公司、导演，我们都有很多的合作。我希望我们学到老活到老，每一部戏都像对待第一部戏一样的把它做到完美，谢谢大家。祝董老师。下面黄老师，黄威老师请。谢谢微博，谢谢专业的评审们，谢谢大家对我还有我们的团队的认可，我们一定会继续的努力，做出更多精彩的作品，我们会不断的学习，精湛我们的手艺，让非遗工艺可以延续下去。在这里我愿我们的行业好好的发展，健康的发展。谢谢您，谢谢您的祝福。下面请陆老师，我们的视觉指导陆贝科老师。感谢新浪微博对三体剧视觉效果的肯定，感谢腾讯平台，感谢三体宇宙，感谢凌河制片公司，感谢杨磊导演，感谢整个剧组的同仁们，大家的一起的努力才完成了这部非常困难的戏。然后我最后要特别感谢一下三体的三家主力视效公司，洪州影视，还有 VHQ， 还有聚光汇影，谢谢，谢谢大家，祝贺，谢谢。下面我们请倪主任来。大家晚上好。有点高啊。首先要感谢新浪微博视觉大会授予我这个奖项，不好意思啊，有点紧张，因为第一次获奖。那个，我是浙江卫视的余卫良，是一位从业近三十年的老制片，我将继续在幕后为综艺节目这个保驾护航，发光发热，做甘当一片怎么说来着？甘当一片最称职的绿叶，希望大家关注浙江卫视的综艺节目，谢谢大家，谢谢林总，谢谢谢谢谢谢倪老师，倪老师你保证我跟何老师去浙江卫视盒饭管饱好不好？谢谢倪老师。好，下面是唐大师，我很小的时候就跟唐老师合作，他那时候也很小很年轻，但是我们那会儿就管他叫唐大师。唐大师，唐老师来发表您的感言。谢谢大家，谢谢微博。这个舞台我特别熟悉，因为我曾经在这个舞台上做过北京台的春晚，台下也有很多朋友我很熟悉，跟大家合作过，今天大家看到的综艺节目还有晚会几乎有一大半我们都合作过，包括何老师可以说是看着我成长，我们一起成长，每一次只要我在现场见到何老师，何老师就会说这个舞台又是你设计的吗？太好看了，他总是会鼓励我。
说起来我做这一行已经做了有99年大学毕业到现在已经有24年，我一直以为我可能没有机会站到舞台上来，作为一个幕后没有机会站到舞台上来领这样重要的奖。我原来也畅想过很多次获奖感言什么各种 TV 啊什么的，没想到短短的几年之后已经不只是各种 TV， 还有我们微博，还有各大的视频网站，我们中国的电视发展得非常的快，也发展得非常的好。所以我觉得我希望我们将来能够把中国的力量，中国的发展传播到世界各地，让全世界看到。谢谢大家。说得好，谢谢祝贺唐老师。谢谢，再次感谢各位为中国的电视视频行业所付出的青春和汗水，谢谢大家。今夜荣耀非你们莫属，谢谢。好，我们要再次感谢本次活动的官方合作伙伴沃尔沃 EM90 过万境见心境，感谢官方合作伙伴 TOS 秉承匠心工艺呈现意式格调，感谢官方合作伙伴中国广电 5G 用中国广电 5G 追剧超大流量畅快汗，再次感谢各座合作伙伴对于本次活动的大力支持，感谢本次活动的官方直播平台微博直播、爱奇艺、优酷、腾讯视频、芒果 TV、 咪咕视频，再次感谢各位同行的携手同行，谢谢大家。是的，我们今天的盛典叫做微光盛典，而最晚的时候我们要给大家带来光的方向。接下来把舞台留给大家喜爱的歌手张碧晨，为我们带来歌曲《光的方向》。
谢谢碧晨，谢谢，谢谢碧晨，谢谢。历史是一条长河，今晚我们是这河流当中的斑斓星辰。回望中国电视视频行业踏行过的闪亮足迹，我们向未来拨开青云万里。坚守，无数从业同行们躬身而行，用一步一步扛鼎之作，注解着未来可期。创新用垂索求变的热忱和智慧，点燃了荧幕上无尽的魅力与生命力。致敬剧中行业辛勤耕耘的每一位，无论是镁光灯下还是披星戴月的你。紧扣时代脉搏，凝聚剧中人的光荣与梦想。微博用每一瞬的温光，逐梦万里，记录成长与传承。未来让我们继续奔赴热爱，一路同行。期待下次相聚，亲爱的朋友们，我们明年再见。